通贷款银行专精贷款，全力拥有十家分行，重贷套现、出租贷款、独立屋购物贷款、太阳能房屋特别抵押贷款，专业贷款顾问，量身定制专属方案，为借款人提供最好的房屋贷款计划和低利率购屋自住投资屋贷款好时机。贷款找万通，贷款不落空，聪明省事万事通。大家好，欢迎来到洛杉矶华人资讯网号视频的 GMCC 万通贷款一点通的直播现场。 GMCC 万通贷款银行是 Direct Lender 直接的贷款人，是房利美和房地美的核准直接卖家，与近百家的投资贷款投资机构合作，甚至是可以内部审批直接放款，有上百种的贷款项目，应对不同的客户群，满足不同的贷款需求。 GMCC 万通贷款银行在南北加州拥有10家的分公司，共有470位经验丰富的贷款顾问以及强有力的审核部门，从申请到 close 一条龙服务，方便快捷，最快的话10个工作日即可完成。今天我们是特别邀请这个 GMCC 的创始人 James 来跟大家聊一聊高通货膨胀的时代如何快速的获得低利率的大额贷款。 James 好。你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好，非常荣幸代表我们 GMCC 万通贷款作为一个 Direct Lender 可以直接 in-house 审核，从10万到500万甚至1000万我们都可以自己 in-house funding， 怎么在又在这个高通胀的时候怎么尽快多快好省把它带到超值的低利率的大额贷款。是的，今天 James 要跟大家来分享这个，应该是目前来说很多的朋友都希望能够了解的。那么首先我还是来问一下 James 听说这个万通银行在德州正在扩大业务，那么是不是跟这个德州房产高涨带来的贷款需求的增加有关呢？你主持人太清楚了。我想这个其实整个不光是德州了，我想整个加州整个美国这两年的话，种种原因吧，我想通货膨胀也比较厉害，当然 COVID-19 影响过政府救市，印了很多钱，种种原因这个房价涨了很多。其实德州我们去了前几年去到现在，他们都说原来德州房子可能涨个2-5% 最多一年了，这两年差不多我们在德州开了3个 branch 的话、Houston 达拉斯还有那个 Austin 他们就涨了60-70%，有的人说翻一倍，这是很 crazy， 但德州从来没发生过。可能有2个原因吧，一个本身当地房子需求大，另外我说我们在加州人非常 brass， 他们说一半到德州人外州的都是加州去的。加州在加州是非常 brass 的，大家房价涨得多，而且非常 high net worth 很 wealthy 相对来说。为什么？在湾区的话，就很多高科技公司上市啊，你说 Tesla 啊，还有Facebook、Google 啊，南加有 Rivian 啊，大家整个大南，你如果你做 self-employed business 的话，也会受影响，也会受到帮助嘛，整个市场在涨的话。这个时候其实你不要说德州涨了很多些，我们南加房子也涨了很多嘛，对不对？对，他们圣地亚哥很多房子翻倍了，这 crazy， 这2-3年的房子就翻倍都有南加别地方尔湾也很多 city industry。 我想其实作为一个 direct lender 就一定要跟着市场走，要为大家消费者提供最好的服务。那现在大额贷款非常重要，你想我们公司如果500万自己审核房地，那你50万当然可以嘛。如果小弄的话 agency 我们是 direct seller 到 Fannie Mae， 那当然更加没问题了。如果我们能够挑千金贷，那担子轻一点，小弄我们也 肯定可以帮忙。也确实啊，就是说这个大的能做，小的更加能做，而且可能小的款可能更加容易。来问一下这个 James， 因为刚才你也说到德州你们已经是逐渐在这个扩张，而且我相信在纽约那边你们也在准备这个开始那么其实我想问一下的就是说万通银行在各个州的业务是不是有一些不太一样？你讲的非常非常好。其实我讲这个真的是，你说我们作为在德州加州的话100%扩展，原来是100%的加州嘛，现在我们花十几年时间从一个小小的 broker 长成一个从30几个人2013年现在我们有470多位的贷款顾问专业的贷款。那我们先扩展德州，可德州就有一些，举个例子，德州的 cash out 就很有 limit 的，就说你 cash out 刚刚 cash out 你不能马上做，要等1年以后，而且这个情况也不一样。举个例子，你在加州的话它有两个区分嘛，你说54.8万，那现在变成64.7万嘛，叫 conforming， 本来82万以下叫 high balance 那现在变成97万。德州很有意思，它就54.8万，或者将来2022年就变67万以上都叫降补。就相对来说德州房价是便宜，但是它的降补要求低啊，它很小的loan amount60-70万就被降补弄了，所以每个地方都有些不一样。而且我也觉得就相对来说消费者在德州的话买 rental 买 second home 比较多一些了，你特别是外州，我们加州人过去到德州的话很多都是 second home rental。 那我们公司举说你如果放个 35% 的 down payment 多一点的话，你的 rental 的 purchase 都可以小于3 APR 了，假如说2.875 3这30年降过 rental
头 APR， 这个非常非常好。当然这就要具体审核，你信用分数760啊，设立 8% 档啊，最多不能超过，是很多具体要求。如果出租物业能够大额贷款，出租物业可以最好的情况下可以做到小于3，真的很不容易。那30年的话，很多人就不可思议。所以我觉得我们是针对不同地方会推出当地比较适合的贷款计划。嗯，是的，确实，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美国的每个州哈法律都不一样，所以它在贷款的方面肯定也会有所这个区别。但是呢，建议大家还是有任何的问题可以直接来联系万通银行啊，由他们的这个经纪人来给大家来解释，而且相信呢，他们会给大家找到最合适你的贷款的这样的一个 pack program。那么现在我们刚才说到我们今天的这个题目哈，就是这个现在很这个高通胀，大家都看到所有的一切都在涨，那么房子也在不断的涨，那么导致了很多人即使是他想换房子，或者是说如果想套现的话，它都需要大额的贷款，所以在这里我想请 James 来跟我们说一下，在这方面万通银行的优势，给大家介绍一下。可以，可以，非常非常荣幸有机会跟大家介绍一下。我想讲一个第一点，我们讲一下，大家可能小房子换大房子嘛。其实你说通货膨胀，很多朋友他说我有个七八十万的房子哈，我要去买个200万的房子哈。但一般情况下，你当然你买这200万房子，你放个 20-30% down， 你都可以 qualify。但是一个小的问题，你说哎呀，我原来的房子一般大多数人是不可能同时两个房子 mortgage 都 qualify， 对，他说哎，那我可以把它出租啊。但是一般你现在在加州，你说100万的房子出租3-4千块，你的 mortgage 可能5-6千块就不能 qualify。对，那这个在这个情况怎么办？一般的情况下要把小房子卖掉，那你很麻烦，你卖掉以后大房子又没抢下来，那就很麻烦，那就没地方住了，住在 condo 带个小孩，这很辛苦啊。第一种，那很多人带我去搞个 bridge loan， 大家知道 bridge 很贵啊，6-10%。甚至要2-3个 point， 哎，但是在这个情况下，我们 GNCC 万通贷款做一个 direct lender 非常专业专精的话，哎，我们推出个非常好的 program 叫 buy without sell first， 你写一封信叫 intent to sell 这个房子，下面90天，我们就可以把你原来房子的 PITR 所谓的债务100%的 exclude 掉排掉，那这样的话你就 qualify， 假设200万的买下来以后，把它买掉，再把它原来的房子卖掉，这样就解决大家一个很 stress 的，就买换房的时候你会非常 stress， 你说这房子把它买下来另外卖掉同时进行就非常累的，这个其实大家生活工作这么紧张的话肯定非常 stressful。 我 GNCC 万通贷款做一个这么好的 lender 呢，我们就一定要提供增值好的增值大额贷款服务嘛。你这样就等于先买下来啊，看中以后搬进去回来把它卖掉，这样的换房就非常容易，而且这个利息基本上比正常的都差不多，没有什么太特别大的，就是说利息都非常 competitive 的贷款都差不多，所以说我觉得这一个很好的贷款计划。当然我们等一下会讲一些具体的也可以提到一些你想 parents 帮小孩买房子啊，也不叫小孩，我再讲第二个情况。好，第二个情况下大家说哎呀，这个你知道我们很多小朋友工作毕业了对不对，对，我觉得我们A 型华人或者老美都一样，都希望小孩有负责任，你不能说买个房子他住，那他小孩就是没有奋斗方向，奋斗努力了。 对，但是呢你要知道很 realistic， 小朋友工作了，假如说十几万年薪也不错，还好工作一两年，他怎么可能，假如说我们家很多朋友在南加，他说我的小朋友在San Francisco工作像买个 condo 150万，对，他怎么可能 qualify 嘛，对不对，没错，他老那 parents 也很就是为了帮助小孩做 gift fund 做 down payment， 好，我们可以用 gift fund 来做 down payment， 但是一个小的问题，他 income 不 qualify 怎么办，那你如果 parents 买的话那 rental 又不好，哎，我们这个大额贷款可以允许所谓叫 non-occupant co-borrow，就是说家长可以 co-sign 帮小孩子作为 non-occupant 不住在那边了，就是你不住在小孩住嘛，但是呢你这个房子贷款呢诶加小孩一起贷，这样就是 primary 的利息，就是付房子利息，但是parents 可以 co-sign 就是 non-occupant，这样的话就帮助大家，你这样的我就好处就是小朋友也会负责任，要付 mortgage 啊，他也会，但是他也有 benefit from 这个 wealthy growth 嘛，就投资房子以后有，所以这非常帮助。我觉得在大额贷款里面很多东西呢，我们就说底线就是我们可以做小额贷款的方法来做大额贷款，这样就我就可以帮助到非常多消费者。是的，哎，确实啊，就是就像这个 James 说的，这其实就是一个联合贷款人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就是等于说父母给了这个孩子的一定的担保，然后但是孩子又有这个可以去自己去付贷款的这样的一个奋斗的方向哈。好，然后其实说到了这样的一个这个现在这样的一个手段吧，就是说把这个自己住的房子换一套啊，或者是怎么样。我听说这个万通银行有一个豪华升级版的自住屋先买后卖的计划，这个能不能跟大家说一下？可以可以，我刚才讲到过，就是说你buy without sell， 你把小房子你把大房子买下来来 upgrade 的话，你就把小房子再卖掉就 upgrade。 但是我还是稍微再提供一下，很多情况下我们有很多好的贷款计划，我稍微跟大家肯定稍微提一下。好，可以。贷款有很
多不同的种类，就是你首付的话，他说哎呀我买这个房子，其实我现在you know, 我有很多股票，但是我不想放，我就不想放 20% down, 我放个 10-15% down 都可以。我们在 less down payment 情况下 10-15% down 也不需要叫 mortgage insurance 就可以买200-300的房子，这是非常好的 program, 这第一点。第二点我讲一下，一般的 qualified 大额贷款，大家同你跑到很多 bank 讲，哎呀，他就说我的 bank 就是debt to income ratio 嘛，你查收入啊，一般可能就是要35-40嘛。我们公司的大额贷款计划 debt to income ratio 可以达到50%，就讲的不好听一点，如果你跑到小retail bank 哪里去做审核下的100万，到我们这边就变成可以贷到120万，大概了就 20% more 嘛。你说 debt to income ratio 从40变成50，就 almost 20% more。所以这样的话，为大家抢房子，你真的需求的话，同样 payment 情况下，或者你可以 push, 你就说你同样这个情况，我们可以把你 push purchase power 多一些。这样其实很多朋友其实他有很多income 都没 count 进去嘛，就看帮助把房子买下来，真的非常有帮助。嗯，确实这个是等于说是这个 James 是根据市场的变化，所以你们做出了这样的一些调整或者是这样的计划，对不对？其实你讲的非常对了，就大额贷款其实大家都知道利息很好，但什么问题就很难嘛，很难做整合要求。那我们所谓叫用 agency guide 来说，用那个小额贷款的标准来做大额贷款，这样的话对大家来说相对比较容易嘛。你说那朋友他说我信用分数很好，假如780什么，但是很多华人说我就一张信用卡，但他缺了就完全不能 qualify 做大额贷款。你要知道一般的大额贷款跑去一般要三个缺两三个信用卡，那一张信用卡信用分数好也没有，他也不 qualify。 对，没关系，我们公司有的叫大额 Jumbo Express 大额贷款，用小额申请就可以了，所以在这个时候你帮到他，然后你的首付刚才讲到非常重要，就跟着形势走。哎，很多现在这个情况下，他说小朋友啊，他刚工作嘛，你给他当片以后他 reserve 都没有，哎，我们公司还可以允许 get fund 作为 reserve。 哦，赠与可以，赠与可以，可以，可以当做这个。reserve 这个其实我觉得基本上没有听说别的加过来的是可以做的。对，一般的赠与能够做当配就很不错，我们赠与还可以作为 reserve, 这样真的是帮助大家大额贷款真的有帮助。可能我还可以再提一点，一般的话我们公司哈，你放个 20% 大，你可以达到500万啊，查收入的哈，500万。但这个情况下，很多情况下你的 reserve 是要18个月、36个月，甚至24到36个月的 PITR, 很多钱的。哎，我们公司有个 investor 非常的 program, 他最少只要求12个月的 PITR, 也就十几万了，就是 you know 12个 PITR 的话，你想这个情况下买500万的房子，他的 reserve 只要提供一年的保证金，就一年的 PITR, 这个就非常宽松了。所以说，我觉得对大家收入网，我话讲过了，我希望我们公司贷款是非常 responsible。嗯，那么你的 income 在 grow, 你的资产在 grow, 在这个情况下，如果我们刚才审核没那么严格，就相对来说 reserve 要求不那么多，低调5%，就帮助大家买房子，特别买大房子，大额贷款非常有帮助。是的，没错。其实这个我觉得贷款的部分哈，大家这个可能买过房子的朋友可能多少了解，没有买过房子或者正在进行当中的朋友呢是不太了解的。但是呢，我也非常相信 James 以及他的团队哈，能够给大家带来非常专业的一些介绍和一些知识。最后一个问题想来问你，就是刚才我们说到是先买再卖，但有些朋友他心想，那我有一套房子我想出租，那么在有很多人是希望用这个出租屋来进行套现，进行再投资，或者是买房也好，买股票也好。所以在这个部分的话，是不是也有相对应的这样的一些 program 可以介绍给大家？你讲这太好了，我们华人其实非常 savvy, 我觉得非常好，大家都可以做投资物业啊，有房有谁啊，对吧？我讲两点，一般所谓的查收入里面 rental jumbo 哈，一般你知道到银行去做，可能最多4个 finance property, 你购买个大额投资，我们公司可以做到20个。20个 finance 大额贷款，这非常厉害。第一点，但是话讲过，我们华人嘛，很多 self-employed 啊，很多人奋斗努力了十几年、20年，非常成功。但他是看收入不多嘛，他就说我现金不。等一下，如果您是 rental 出租物业，不管是一个 unit 到四个 unit、两个、三个 unit, 我们可以只看的 rental cash flow, 那就说不看 employment, 不需要看 employment,也不需要看 tax return, 我只要看这 rental property cash flow, DSCR, 所有的 DSCR 就 commercial 概念就 1.25 嘛，那 1.25 就很高，我们在做 DSCR, 一般1就可以，甚至 DSCR 小于1你都可以做 cash out, 可以把，就我们刚刚前次做过一个在 San Francisco 啊，他一个老人家非常成功的房子，当他 cash, tax return 看不到，他一个300万的房子就 pay off 了，我们就帮他 cash out 两个 unit, 1.8 个 million, 两个 unit, 利息非常好，他好开心了。但是这个老人家也非常聪明，他把 cash 1.8 给拿出来以后，又去买了一个2个 unit 的 rental,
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可以，我们公司这么好的贷款计划，就是 rental cash out rental purchase 不看 impairment 不看 tax， 这个不叫 stay income， 我就不需要看你的 income， 只是看你的 rental cash flow， 甚至可以小于，在这个情况下帮助大家投资成功非常重要。我在这我强调一下，在这高通胀情况下，大家如果说 compressor 呀、通货膨胀啊，那你要 participate 这个论，你要做投资，这样才保住你的钱可以真正保值，甚至更加升值。对，我希望我们公司大家有机会找到我们公司 GNC 万通贷款啊，各种贷款不落空，就是快速省钱万事通啊。当然了，我希望如果大家你有找贷款给我们，找我们 GNCC.com， 我们470多位的贷款给我咨询一下。另外的话，如果同行有兴趣要换个跑道，找到更多更好的贷款机构，消费者可以参加我们每个礼拜三的 open house， 但是可能要麻烦他 text 到626-415-7848 626-415-7848 短信到我们 GNCC 来 RSVP 一下，当然也可以直接到我们的公司网站叫 GNCC.com， 也可以发 email 到 info@gncc.com reserve 一下，欢迎来参加我们公司的 open house， 看一下我们公司有这么好的 program， 我们也需要很好的贷款顾问，我们有非常好的培训，每个礼拜啊，我们有2-3次的 weekly training， 帮助我们贷款专业啊，非常专业专精，为我们消费者，整个在美国吧，我们现在有8个州，我们 cash flow 的 program 可以做到20个州都可以提供最好的服务。是的，谢谢最后这个 James 给大家的这个介绍，而且可以看出啊，他是在吸引人才，他希望能吸引到更多更好的人才来加入这样的一个团队，为大家来进行服务。所以在现在这样的一个经济环境当中，如果大家有任何的有关贷款的问题，请一定要找到这个 James， 找到这个 GMCC 的这个万通银行来向他们咨询。今天也非常感谢 James 给我们带来的资讯，谢谢你，辛苦。好，谢谢。是的，有任何的问题大家都可以直接来咨询这个626-378-8489，或者是刚才像这个 James 说到的这个号码，然后去 text 他们来加入他们的这个讲座哈，或者是查阅万通银行的这个网站来进行咨询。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下期我们再见。好，谢谢。